考定。哎呦，这个我随便你怎么考。同学们注意了，临时换考场，大家都到565了啊。啊，那我这怎么我这谁也不能阻止我这次考试一定要拿到好成绩啊。昨天晚上复习到很晚吗？嗯，是很晚，不过是打小抄。真的吗，龙曼？作弊是不对的，你有时间作弊，还不如好好复习功课呢。在被老师发现前，快把小抄给我。哎呀，别听婷婷瞎说，我没在打小抄。连你爸的课都作弊，被人发现了怎么办？就是。婷婷，你也是，别抄了。哦，知道，不抄了。快把小抄给我。哎呀，又不是这门课的，再说了，我抄一半懒得抄，就扔掉。真的吗？真的。在这之前呀，有同学曾向我抱怨说，为什么选修科也要期中考试？那现在我告诉大家，阶段性的考试是必须的。不能放松对学习的一个态度，尤其是像我们这么重要的科目。好，现在大家听我指挥，集体起立。向左面挪一个位置。老师让换，听老师的。哎呀，你就帮帮忙。不行。一会儿呢，我不会在这里给大家监考，但是会有巡场老师来抽查，所以不能作弊。希望大家能够考出好的成绩，为自己加油。好，现在发卷。认真的答题啊。好，努力加油啊。从后面往前面传。快，起来了，快，来，起来，交卷子了。整场考试都在睡觉，一定会被老爸骂死。不过，张浩应该考得还不错吧？
啊，罗师兄。哎，妈妈，你先走了。拜拜。考得怎么样？就那样。你呢？还不错。我给你的小抄管用吧 ？No， 不在考试范围，不然人家扔掉干嘛？什么？不在考试范围？那可是我很辛苦才捡到的。不过还是谢谢你了，待会儿见。数学一塌糊涂，还是帮他抄些重点公式吧。不行，再怎么说也不能用这种方法。通俗音乐课他总应该能过吧？罗老师好歹也是他爸。现在的学生啊，怎么没一个写我的呢？哎，什么？平时不用功，一考试的时候全跑图书馆来了，什么心态啊？你这不也一样？我行了，图书馆每天占不到座，咱就想想其他办法吧。我有一个主意，我们去开个房吧。你脑袋想什么？我说是去宾馆开个房，那儿复习呢又凉快又清静，几个人分摊下来也没多少钱。对呀，亲爱的，你真是太聪明了，这样我们就不用来图书馆占座，还能通宵复习了。这主意不错，我觉得行。哎，修琪你觉得呢？修琪肯定同意。订房的事情就你和罗曼先去吧。我和罗曼？我和俊才要赶着考试，为了节省时间，订房就你们先去。哦，好啊。哦，行啊。哎呀，快点考完吧，早死早超生啊。居然要和罗曼去旅馆。你怎么脸这么红啊？啊？哦，这可能天气有点热，这两年全球气候变暖，看来下次学生会活动要跟大家倡导一下保护环境。真不愧是学生会会长啊，地球你也管。喂，爸。现在吗？哦，知道。怎么了？我爸让我去他办公室，听口气，不是什么好事。哎，呀！听说你们要去旅馆过甜蜜的二人世界哦。你神经病啊！吓死我了。哦，君才刚才给我发短信说大家一起去宾馆复习。是啊，我爸找我有事，你们俩去看房间吧，拜拜。走。干嘛呢？注意点。我们是过来复习功课的，其他人在考试，所以让我们俩过来开房间。我又没问他，紧张什么？亲爱的，我们快上去吧。喂，修琪，啊，我在逛商场，啊，我就再逛一家店，
逛商行对我来讲是种解压，我一会儿就到，一会儿就到啊！放心吧，放心吧。秀贤啊，经过我这一段时间的软磨硬泡、威逼利诱，学霸终于肯把复习资料借我。我现在正在复印了，等我一复印完我就过去，好吧？啊，排第几个呀？我数数啊，倒数第二个。哎呀，我和我爸说完就过去，我骗你干嘛？你以为我想在这儿待着？有事儿说事儿，没事儿就挂了。听到了吧？我先挂了，拜拜。爸什么爸呀？考试的时候能睡觉吗？这考试呢？他们要晚一些才来，我们先复习吧。哇哦，原来中国的旅馆是这样的。看你刚才开房的样子，好像挺熟门熟路的呀。以前在美国的时候经常去。说这种话的时候，能不能稍微含蓄一点？Come on， 又不是小孩子了，干嘛反应那么大？别跟我说这是你第一次来旅馆。怎么可能？我以前跟爸妈旅游的时候经常住旅馆。哦，志兴哥，你原来这么纯情，这么纯情哦！能不能别闹了？这一会儿。你们要的水，谢谢。我们正是在等人，他们一会儿就过来复习了。那，谢谢。婷婷，哎，亲爱的，你来的正好，帮我拿一下，累死我了。婷婷，啊，考完试以后。咱们俩那事儿，什么事儿啊？你给忘了？那么重要的事儿，就是那天咱们在公园的约定，就是那个事儿啊，我记得，放心吧。罗曼，你不是应该跟休息先去订房了吗？你怎么还在这儿啊？我爸因为我考试睡觉的事儿，把我给骂了一顿。你们刚来啊？啊，张浩、李修齐一定在认真复习呢，咱们也快点上去吧。啊，走吧。打上了吗？哎，别动。啊啊啊 ！This is for my artist. Close my eyes.And let the world go by. I feel the raindrops on my mind. And when the time gets hard with nowhere left to hide, just wanna drop down and cry. Then you came and changed my life.Being the bestest friend of mine. Ooh, oh, I can't ask for more. So let them bring it on. Let it rain.
like the bestest friend of mine, like an angel, like my mother, like the bestest friend of mine, like an angel.